明星军训能有多搞笑？加油卡球！上墙，好。王宝强和刘昊然真的是神仙组合。下一点，上，再上，再下，再下，下上下上。这个训练是不是很搞笑？搞笑不搞笑？不搞笑，不搞笑，你笑什么？我让他调整高度。训练更是自带音效。报告，一发装填完毕，发射，是。发射完毕。我以为就是扣下扳机就完事儿了，然后好像在那边，我当时就直接快笑喷了。之后刘昊然就被彻底带跑偏了。刘昊然，你这么喜欢配音吗？10遍，开始吧。教官让他们吃生肉，其他人是这样的。不要吐。没有，我长点气。而到了黄子韬这里，还有吗？还有吗？该怂还是得怂呀。黄子韬，这不是休息吗？唱歌也不行。好，黄子韬，起立，来出来给大家唱首歌，表演一下，快点。听什么？双截棍。啊，我真的。你点个歌，我唱给你听。你想听什么吧？周杰伦的吗？我就喜欢听军歌。不会。那你说让我点什么，你唱什么？是不是点什么唱什么？不是。